那你婚后有没有想过要偷吃？你所谓偷吃，就是看有没有跟别的女生。对，就偷吃，纯偷吃，不是说想要抛弃他，有找另外一个。有，一直在，一直都觉得是议员要有。你确定你要这样回答吗？不会剪掉，讲得不好会被剪掉。我希望不要剪掉。老哥当年拔过很多马子。当年可以聊了，对啊，龙嫂不会计较了。你讲那个拔马子意思就是交女朋友，对对，我要确认一下，因为我看看你的那个有没有我的语言吗？现在有代沟了吗？现在都是这样子统称拔马子啊。哦，对对对，就爬妹啊，就丢啊啦。啊，那好，这样讲。当然呢，我是正常男人呐、啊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这么正常，然后如果不交女朋友，不是很奇怪吗？对，而且又这么帅，而且我就觉得对女生立场来说也是一样，你的老公或是你的男朋友都没有人爱，就你一个人爱的话。那你不觉得奇怪吗？太没行情。就是啊，就是啊，就是啊。你干嘛瞪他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现在跟他聊一下。你现在还有很多人喜欢你，是吧？谁？观众啊。我现在只是观众喜欢我。第一，我觉得哈，这个先不要跟他生气，因为别人喜欢他可以，重点是他只爱你。这样就够啦，那么多人喜欢他，可他只爱你，对嘛？你看看你多棒啊，你多开心啊！ Okay, 所以那时候，除了要拍戏，然后要交女朋友，其实很忙碌哦。当然啦，我那时候基本上已经行有余力嘛。怎么样？怎么那个时候行有余力？行有余力就是说，拍戏之余还有空档，还有体力跟精力去交女朋友，是，对。你不要误会什么形容，而立不安。所以后来跟那个龙嫂交往的时候，听说还有别的女生打电话给你。有啦，其实那时候我其实跟她交往才是23岁。没有，不是打电话给她，也就算是打电话给我啊？干嘛？跟你谈判啊？也不是啦，就探听一下她在哪里啊，然后验证一下说你们有没有联络啊，知道她在什么地方。我这样问龙哥好了，龙哥当年交女朋友应该是交了很多吧？你有同时很诚恳的。交一个以上的女朋友嘛，在同一时间相当诚恳。你要害他吗？大家聊聊嘛，往事嘛。我一直觉得，就是说多交女朋友，我自己也不反对。他的问题你直接回答。我直接回答。可是回答之前必须要有前奏啊，对不对？要把原则讲太久了会被剪掉。没关系，我会让他剪不掉。对，有个交代。男女之间交往，不管是什么样的状况，不管你刚刚讲说那五种也好，不管你讲的是有这个条件那个条件都不一样，很重要的是，人在一起的时候必须是要很诚恳，是你不要去欺骗对方。跟傅娟交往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你有没有女朋友？我有，所以你有跟他讲清楚？他很清楚，他都知道，不然他怎么会接到电话，一点都不觉得惊奇？就没有办法接受这种诚恳，然后就分开了。也对啦，所以。可是有一个哦，那个条件之下是他跟我分开的时候，他并没有恨我，没有我们还有联络，是，就表示说他自己的选择，然后他一直跟我有联络，变成好朋友。对，我诚恳的接受他变成好朋友，但是不是男女朋友。所以龙哥那时候你诚恳的境界同时到达几个以上？同时诚恳的对象有不是我说句老实话，就是说在像我们现在这种状况，因为从事政治这个行业，以前很多事情都会忘记。对啊，对，同意。那时候我们对两位的那个恋情哦，其实是一直扑朔迷离，分分合合嘛。你们对自己的这一段感情有什么看法？好，你没有忘记啊？我没忘记，没有忘记。选择性，这一段我绝对没有忘记。OK， 很简单，举凡没有道理的事情，找出不出科学根据的事情，只有两个字，就叫缘分。所以有这两个字就回答了。我们继续听我们下面的节目。我还没有听傅娟回答，我现在在问傅娟呢，我不在问你，你还没有回答，回答说什么？对，就说你怎么愿意？要是我讲真的，其实他在年轻的时候真的是这样，就是二十几岁那段时间，所以我们真的就分手了。所以我们从认识到后来我们结婚就11年的时间。那中间就是因为我觉得我跟他就做好朋友，因为我不能接受我的男朋友是这样啊。是。那同时假设，但是他其实他刚刚讲说什么诚恳的，那其实也是有点骗人的。他其实他常常还是会有善意的谎言，他就是。就是还是不置可否这样，后来就是被你抓发现了，很暧昧的关系就对了，对，也不说有，也不说不这样。对，发现了之后呢，可能就是通常都是女生不能接受，所以女生就走了，所以他的女朋友大概基本上都不会跟他交恶，
因为都是这样，自己发现自己受不了，自己就走掉了，然后就不停的谁，你受谁受得了？对对对。后来我觉得真的就是缘分，是因为我们有机会一起去北京拍戏，所以才有这样让我们说，其实变成生活有点像一个习惯了。嗯，我常常就是每次就敲门，然后就打电话或者是这样，所以他也没办法，他只好顺着我。那段日子是非常恐惧的日子。那你一路走来走到现在，你现在还会再这样担心吗？应该要担心我。对啊，其实龙嫂当年对不对，也是我们第一号大美人啊。龙哥，你都不会担心吗？前的时候我是来不及担心，因为你太诚恳，很多对象。一直都很多人来担心你，说你还来不及担心他。现在回头去想一想，我觉得彼此都相当的忙碌。那你婚后有没有想过要偷吃？你所谓偷吃，就是看有没有跟别的女生。对，就偷吃，纯偷吃，不是说想要抛弃他，有啊，另外一个。有。老婆在，一直都觉得是想要有。你确定你要这样回答吗？不会剪掉，讲得不好会被剪掉。我也希望不要剪掉。OK， 不管政治人物也好，我们从上从国家领导人一直到。你一定要把国家领导人也拉下水。我说，从上层国家领导人，我要不要知道？你要不要坐过来一下，一起聊一下？快点快点，这是很严肃的事情。我不想，我也想听。我很怕你乱讲话，你知道吗？上层国家领导人，下到邻里长，都是人，是。只要是人，哪一个人没有七情跟六欲？只不过是说看你自己能不能。用理性的态度去克制而已，因为我们的状况比较特殊，因为我从第一年结婚两个月之后，三个月之后就由一家两口变成一家三口，因为我们非常快。对，我知道。那一家三口之后呢，我就要想说，我今天如果再去行动的时候，会不会对家庭造成某些伤害？对，重点就出来了，重点就是说不是想不想，而是敢不敢。想但是不敢。我也跟你说，我也一定敢，我也一定会敢，我的个性是一定会敢的。要不要？只是说你必须要去。还有，还有其他原因呢？还有的，还有其他原因呢？龙哥，你从一个演艺人员对转战到政坛，你这心情的转折，其实一开始应该是蛮难适应的吧？当然有。我们走在街上的时候，以前是人家说，哎，你看欧阳龙，哎，男主角，男主角。可是当你到了政治人物的时候，你到了菜市场，你到了公共的地方，大家有人对你不满意的，有的是政党属性的不同，对对不对？当街会骂你，对对不对？所以心理的调试是很重要。